高雄传出分尸命案，一个71岁的妇人人无转厝，后生着急报警。警方查到72岁姓张的男子，伫因家发现济火药，调监视器也发现伊把到河边等物件。也那警方也伫河岸发现部分的尸体，甲这个姓张的查甫人以杀人罪嫌来上班。检方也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。为什么杀人还要分尸？是因为钱吗？你动机是什么？面对记者问话，72岁姓张的嫌犯无讲话，在警方的安排之下，行入去地检署。71岁姓林的负责人，初一下晡为因家出门，1点钟了后，伊载一个查甫人出现伫鉴定区，完入去巷仔都无搁出现。警方锁定迄一天被载姓张的查甫人，去了解状况，伫厝内发现未少的火药，就是这个墙上和地板，还有浴室的排水孔都有血迹。那目前初步了解是人的血迹。可能人伫2月7日下晡5点为南门开徛街出门，5点55分出现伫鉴定区，在姓张的查甫人去对方的厝，亲人找衫等于找无妈妈，连续2天报警，警方启动紧急协寻，用可能人手机定位，测试暗时9点外找到姓张的嫌犯。伊被翕到2月初3真济摆进出家门，到一个河坡边捡物件，警方也找到部分的尸体。打捞到这个人体组织，有一块人体组织，还有一块疑似人的脚掌。虽然嫌犯无被认罪，不过所有事情拢指向伊就是凶手。警方先后将伊依照杀人罪嫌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，个申请羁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